在这个将科学相关概念称为异端的时代，人类帝国之中也依然有着科学家存在。其中最成功的一位就是贝利萨留考尔，一个与众不同的机械教大贤者。而在便捷星际战士之中，也有着一名同样特立独行的科学家，曾是帝皇之子军团首席药剂师的法比乌斯拜尔。而更难能可贵又巧合的是，在这两个阵营不同的人类科学家的主观认知中，都认为自己是在为人类的未来而奋战。随着诅咒斑痕的展开，基因原体的回归，不屈远征的进行，考尔与拜尔也开始了交锋。在前往曲林死域之前，考尔以研究太空死灵的反亚空间立场技术为由，脱离了原体所发起的不屈远征。在这段时间中，考尔为了尽可能地破解黑石科技，去调查了帝皇之联战团母星上的法罗斯信标遗迹，得到了死灵遍布银河的黑石矿场星图，从而派遣出自己的大部分手下前往这些位置进行调查，收集更多资料。考尔打算利用手头的黑石资源，先进行一些封闭小型亚空间裂缝的实验。而为了加快自己的工作进度，考尔还从异形审判庭手中绑走了一名刚刚从墓穴中苏醒过来的女性太空死灵时间技师。目前考尔正想方设法软硬兼施地逼迫这个异形科学家协助自己的黑石研究项目。在这段时间中，考尔还在不断克隆着自己一万年前死在荷鲁斯叛乱后期的好朋友弗里迪什·丘弗。因为大贤者虽然已经在漫长的时间中变得面目全非，身体中融合有大量的灵魂与记忆，但他的主人格还是希望得到这个朋友的支持与陪伴，或者说丘弗便是考尔还能将自己称为人类的证据之一。但由于当时丘弗的大脑没能很完整地保存下来，使得考尔制造的丘弗都有着一些缺陷。他将这一系列的好朋友克隆体进行了编号，目前已经完成到了丘弗第89号。这一台丘弗的机体在经过机械构造与灵魂操纵技术的补完后，其思维已经相当接近万年前的弗里迪什本人，以至于89号在出生以后看着自己的电子大脑，还以为考尔把它变成了黑暗科技时代的真物智能。但考尔安慰89号，他的脑壳里还有将近 20% 的脑组织，顶多算是一个先进一点的基普。而这个新型号如此人性化的表现也让考尔非常欣慰，他坚信自己终有一日定能真的复活好友。这段时间中，89号的上一代产品88号其实还没有被销毁，因为他已经作为大贤者的特使指挥这一批火炬手舰队前往了帝国暗面，按照基里曼的旨意去支援那边的人类部队。而因为考尔也需要一个丘弗在自己身边帮忙，就又造了一台新朋友来陪伴自己。目前考尔与基里曼进行联系的方式便是我们过去曾提到的考尔分身设备，他们二人的舰船上都各安置有一台考尔分身，这些设备模拟了考尔的人格核心。虽然基里曼一直都怀疑这是一种人工智能，但大贤者不断表示这些设备只能在预定的设置中进行反应，只是因为考尔的技术很强大，以至于原体以为这些机器有智能。以考尔的解释，这两台设备能够通过相互传递16进制代码来激活双方预编程好的反应程序，让相隔两地的基里曼与考尔进行实时交流。但在这一次的会话中，考尔却得到了一个超出预期的信息。原本基里曼在与考尔的交流中只是正常的向大贤者催促工作进度，抱怨其黑石阵列项目研究缓慢，但在通话的最后，基里曼却提到自己不会答应考尔想要担任火星铸造将军的要求，即便以帝国摄政的身份也难以直接干涉火星内部的权力与派系划分问题。这一信息让考尔以及他这边的考尔分身都吓了一跳，因为考尔本人从来没有要求过火星铸造将军的头衔，大贤者可不想去进行治理机械神教这种麻烦的工作。当考尔与眼前的考尔分身进行了讨论以后，他们猜测应该是安装在原体马库拉格制药号上的那一台考尔分身开始独自行动了。之前他应该篡改了考尔本体的话语，现在又故意将一些信息透露过来，想看看这边的反应。考尔分身确实是对于考尔人格核心的模拟，但大贤者没说的是，这些装置也融合有太空死灵、灵族、人类科技黑暗时代的种种禁忌技术，也只有这样才能让基里曼与考尔在相隔如此遥远的距离上实时通话，并且当原体需要建议时，能够模拟部分智慧的考尔分身也能在一定程度上帮助基里曼。现在可能因为一些原因让对面的那台考尔分身摆脱了控制，开始私自行动了。
预感不妙的考尔立刻终止了通讯，他之后必须得想出一个办法，以那台考尔分身无法扭曲他信息的方式，让原体知道自己无意成为火星铸造将军，并且他得向原体更好地解释自己目前工作的进度。为了得到更多的建议，考尔便启动了他偷偷研制的另一台违规设备基里曼分身来寻求帮助。是的，作为灵魂融合技术的最后一名门徒，考尔当然也是意识复制方面的大师。他在很久以前，在基里曼还处于禁制立场中时，便制造出了这个能够在一定程度上模拟基里曼思维的基里曼分身。因为考尔得评估，将这名原体唤醒，会不会让他变成另一个荷鲁斯。当然，最后基里曼分身通过了评估，真正的原体也被救活了。后来，这台基里曼分身便成为了考尔在与基里曼打交道时的一个参考。当大贤者需要把一些无法预料的情况告诉基里曼时，他就会先把事情告诉基里曼分身，来看看基里曼大致会有什么反应。并且为了交流更有效，这台基里曼分身的脾气与愤怒值也进行了修改。他在生气以后，不会像真基里曼那样持续愤怒很长时间，而是过一会儿就会消气，好继续接受考尔的下一个问题。目前考尔最大的顾虑还不是那台考尔分身的问题，而是基里曼本人。在最近的联系中，帝国摄政已经表明，他越来越希望看到黑石研究的实质进展，否则就会让考尔回到不屈远征中来。但这样的科学工作是需要时间的，而且因为最近混沌战帅阿巴顿对于银河中黑石阵列的一系列破坏行动，使得考尔的研究受到了阻碍。接下来，为了获得更多死灵科技，大贤者准备前往一个名为卡利根之猴的星球。根据之前所回收的死灵星图信息可知，那个世界曾经也是如同法罗斯一样的超光速节点设备之一，但是在上古战争中，该星系遭到了某种灭世武器攻击，在卡利根之猴的旁边出现了一个黑洞。理论上来说，位于黑洞边缘的卡利根之猴会因为强大的重力影响，时间无限期的处于停滞状态。也就是说，那个星球上的一切，包括上面的生命以及科技，现在都还定格在自己毁灭的一瞬间。考尔认为自己可以通过精确而详细的计划建立一条时空隧道，在那一瞬之间前往黑洞中的卡利根之猴，取回上面的各种先进科技，然后再从隧道原路返回正常宇宙。这并非不可能之举，黑暗科技时代的人类就曾掌握过操纵时间的力量，但如今的人类想要完成如此伟业，便需要进行大量的准备工作，特别是需要时空科技方面最顶尖的资源，否则黑洞之旅一去一回的时间误差可能会大到无法估算的地步。而现在的考尔、基里曼以及人类帝国最缺乏的就是时间。大贤者在与基里曼分身进行了一番讨论以后，决定尽快做出一些功绩来。为了增快进程，他打算召集来自其他机械教分支的同行，来共同完成这一艰巨的工作。目前，考尔已经向位于查拉顿的阿卡特兰、梅塔利卡以及位于奥特拉玛旁边的提格里斯这三个铸造世界发去了信息，希望得到他们的帮助。而欧姆弥赛亚的信徒们决定先在一处名为阿韦内斯本都的人造世界上进行一场会谈商议。阿韦内斯本都是由提格里斯铸造世界的探索舰队于第39个千年的365年发现的，诞生自人类黑暗科技时代的巨型人造世界。它形如一块扁平的圆盘，只有一面适合居住，内有一套完整的生态系统，舒适的大气结构支持着茂盛的植被与各式各样的动物生活其中。上面的建筑呈现金字塔样式，设计非常精美。阿韦内斯本都精确地位于星系中四个恒星所形成的唯一一个拉格朗日点上，它伴随着太阳门的引力波动在星系轨道中航行，无需任何动力，这是人类祖先的工程奇迹。据说这里过去曾是古老的人类跨银河政权与灵族帝国的外交场所。当初黑暗科技时代的人类霸权曾与尚未陨落的灵族帝国同时存在，但这两个强大的势力具体曾进行过哪些互动早已无人可知，只有这座古老的人造圆盘世界留了下来。它或许见证过两个种族重要的外交会晤以及某些合作的达成，但这些辉煌历史也如同人类破碎的梦想一般不会再重现了。现在的银河之中已只剩下无休无止的战争。当考尔与各方机械教士里汇聚于阿韦内斯星系之时，我们今天的另一个主角法比乌斯拜尔也开始了自己的行动。自从基因原体回归援助星际战士出现以后，混沌战帅阿巴顿便在要求法比乌斯拜尔也为黑色军团添加新的力量。
拜耳研究过考尔弄出来的原著星际战士以及各种新式武器装备，就算在拜耳看来，考尔也确实称得上是一个天才，在短短10000年内就搞出了这么多新花样。如果在动力盔甲、武器装备的设计方面，就连拜耳也只能甘拜下风。但如果是在血肉科技方面，考尔的原著设计只能说是乏善可陈，毫无亮点，甚至有点无聊。考尔得到了原血之战的所有资料，却在新型阿斯塔特的基因改进方面如此畏手畏脚。原著只是对于帝皇旧技术的改良，却没有添加任何真正让人眼前一亮的新技术。如果他能得到考尔手上原血之战的相关资料，加上之前在玲珑觉醒期间捕捉到的禁军以及寂静修女样本，那么作为血肉科技方面的大师，拜耳绝对会创造出最为完美的艺术品来。到时阿巴顿的要求便能得到满足，他也可以进一步优化自己新人类的相关设计。这便是拜耳现在的目标，取得考尔手上的原血之战资料。为此，拜耳与黑暗机械教以及混沌星际战士战邦进行了合作，打算突袭考尔的飞船。为了获得这些混沌分子的帮助，拜耳承诺在事成后会向黑暗机械教支付一台自己宝库中的珍贵收藏品，存放于禁制力场中的铁人机器，而混沌战邦则会得到一批来自军团时代纯净而强韧的基因种子作为报酬。通过这些利益交换，拜耳得到了考尔的行踪位置，并且有了一大群听命于自己的混沌雇佣军。另一边，考尔正在阿韦内斯星系将自己的黑洞计划告知其他机械教人员，而三个铸造世界的代表则表示他们需要进行一些私下讨论。正在这时，轨道舰队中负责安保工作的原著之手突然向考尔发来了紧急报告。他通过自己敏锐的灵能预言能力观测到，在亚空间中正有数艘不明身份舰船向着这个星系驶来。就在这时，一道经过层层加密的不明通讯突然从大贤者旗舰的收藏室中出现了。之后，在吩咐原著之手做好防御准备后，考尔便只身前往收藏室一探究竟。当不明通讯接通时，出现在考尔眼前的全息投影正是法比乌斯·拜耳。双方虽然是第一次见面，但几乎立刻便认出了对方，毕竟二人都是目前人类种族中硕果仅存的知名科学家。虽然不知道拜耳此举是何意，但考尔为了锁定对方的信息源位置，还是开始和拜耳进行谈话交流，以拖延时间。在两人的唇枪舌战中，拜耳评价了考尔原著星际战士设计的无聊，并指责眼前这个秩序忠诚的大贤者为了帮助基里曼，在10000年中进行了多少反人类的勾当。就他所知，单单那些最初的原著计划实验体就是在孩童时期被他强制绑架研究，并且帝国的人民不也像那些混沌追随者一般狂热地信仰着黄金王座上的那具干尸。在拜耳看来，考尔的帝国和混沌所做的事也没什么两样，而拜耳则一直都没有像其他辩解者那般去相信什么混沌神奇，他可不信神。拜耳唯一的追求便是科学，而亚空间作为一股客观存在的力量，也必须被科学理论所囊括。拜耳曾通过自己高超的生物学知识，在经过大量的实践后，成功克隆出了基因原体，但就算是那些堪称完美的克隆体，也最终走向了毁灭。这也让拜耳明白，帝皇创造的这些造物，不管是原体还是星际战士，本就存在着某些缺陷。他现在已不想再走前人的老路。就比如那些原著星际战士，无论考尔如何修补，他们都还是有着旧型号的固有缺陷。拜耳觉得，现在的旧人类，包括原体还有他自己，都有着缺陷。如果人类继续这样走下去，就只有毁灭这一条路。他希望通过打破所有禁锢，运用物理宇宙与亚空间的所有学识，创造出真正的新人类，来拯救自己的种族。考尔不禁问道，如果像拜耳所说，帝国和混沌都一样，而他也一直都是为了全体人类着想，那为什么不回来帮助帝国呢？拜耳则回复道，他本来就是叛变军团的子嗣，荷鲁斯之乱以后的人类帝国还容得下他这样的人吗？他可没有这么多时间陪一群宗教疯子玩什么自证清白的忠诚游戏，他自认是真正的帝国真理追随者，只有科学是拯救人类的唯一手段，而科学在本质上是没有善恶之分的，就如同在群星之间没有正义与邪恶，帝国与混沌也没什么太大区别，一切的真理都只是靠着强与弱来验证，科学便可以让人类成为宇宙的霸主，而如今的帝国之中并不存在科学与创新，有的只是一具尚有余温的肿胀腐尸。
拜尔提到，他们这些旧人类注定会被淘汰。如果考尔真的想为人类的未来出一份力，便来协助自己进行新人类的研究。而作为他们合作的开端，考尔必须交出手中的原血之战。看着眼前这个在自吹自擂方面丝毫不逊色于自己的同行，考尔甚至被逗笑了。因为拜尔在大说特说拯救人类的豪言壮语时，盔甲上还披着人皮。在考尔看来，拜尔就是个思维扭曲、做事毫无底线的怪物，他可不会堕落到与这种人为伍。而且考尔因为拜尔评价原著《星际战士》是平庸之作而非常气愤。在他看来，基里曼只给了10000年时间，他便完美完成了工作，全面增强了《星际战士》的各方面表现，并且还设计了他们全新的动力盔甲、武器装备、载具飞行器等等配套设备。原著《星际战士》是按照基里曼要求所打造出的实战化产品，这里面当然不会留有什么个人艺术发挥空间。而且拜尔口中的那些血肉艺术，考尔可欣赏不来。在大贤者也中，这个狡猾的叛徒根本不是什么科学家，只是个变态撕裂狂而已。而且拜尔虽然自称天才，想到的拯救人类的方法却是无能狂怒般的推翻现在的一切，以新人类重建自己心目中的帝国。说来说去，拜尔的所作所为也和堕落的荷鲁斯、阿巴顿以及过去人类历史中的军阀没什么两样。但考尔不同，他坚信自己是真正的天才，而真正的天才就是可以以一己之力力挽狂澜，化不可能为可能。考尔觉得他一定可以拯救现在的人类，同时拯救叛徒们口中这个不可救药的帝国，因为他是贝利萨留考尔，他无所不能。可正当考尔以为自己成功拖延的时间锁定到拜尔舰船的位置准备动手之时，拜尔却得意地表示自己才是那个成功拖延时间的人。瞬间，考尔的舰船上警铃大作，拜尔不知道使用什么办法暂时瘫痪了机械方舟的防护系统。这时，之前一直被囚禁在收藏室的那个太空死灵时间技师也挣脱束缚，开始向考尔发起攻击。原来就在拜尔与考尔对话之际，拜尔暗中让与自己合作的黑暗机械教以及混沌战邦通过机械教代表团里的内奸打通了阿韦内斯人造世界上的一处隐秘网道大门，并且捕捉到了留在人造世界地面替考尔四处打探情报的那台秋福89号。由于考尔是真的非常信任弗里迪什，甚至是有着他部分意识的克隆体，所以给了89号能够直接连通自己舰船系统的高级权限，以随时和秋福进行交流。而想不到考尔的这部分人性表现此时却成为了他的弱点，敌人正是通过89号的权限暂时黑掉了他舰船的防御系统。正当考尔在收藏室中被自己挣脱囚禁的死灵客人拖住时，拜尔那一直潜伏于亚空间的舰队一跃而出，伙同黑暗机械教以及混沌战邦开始对人类世界与轨道上的帝国舰队发起全面攻击。拜尔则亲自带领着一批部队向考尔那艘防御被瘫痪的旗舰发起了跳帮战，打算强夺原血之战资料。由于系统被敌人攻破，原著之手暂时无法联系到考尔，所以他开始指挥船上的防御部队抵抗入侵的敌人。由于拜尔的目标看起来是想要夺取原血之战，所以原著之手命人严密看守保存室，他自己则亲自去阻拦拜尔的前进。原著之手依靠着自己强大的作战能力以及灵能力量杀入拜尔队伍之中，打算将敌手斩杀。但拜尔身边还有着一个名为波特的女性新人类作为保镖，这个新人类的全身覆盖着黑色的鳞片，脖子上有着呼吸孔，其身体内部构造也和普通人类大相径庭。虽然这个新人类身材看起来很纤细，但其实他有着极为强大的战斗能力，能够在一个呼吸之间加速自己的新陈代谢，展开迅捷而致命的攻击。其力量堪比穿戴有动力盔甲的星际战士，身体强度甚至能够直接扛住等离子武器的轰炸。而原著之手作为融合有多个军团基因样本并且还有着灵能力量的特殊孤品，也有着强大的战斗力。当拜尔和他的新人类与原著之手展开战斗时，基因始祖仔细打量起了眼前这件精美的作品。拜尔是个挑剔的人，他之前觉得考尔的原著星际战士都很平庸，但这个独特的原著之手却让他为之欣喜。考尔的这件作品确实称得上是艺术品，帝皇最优美的记忆在他身上得到了重现。原著之手无疑是考尔毫无保留的得意之作，并且在他体内肯定蕴含有许多秘密，而这些秘密正是拜尔所需要的。此时终于将那名挣脱束缚的死灵客人给打得只剩一个脑袋以后，同样受伤的考尔才开始关注拜尔的攻击。在接到自己的援助之手已经独自去对抗拜尔以后，考尔顿感不妙，
他突然意识到，像拜尔这样狡猾的人行事不会如此随便。拜尔肯定知道原血之战受到极强的保护，对方的目标可能就不是原血之战，而是体内蕴含有各个原体基因特性的原柱之手。想到这里的考尔立刻向着原柱之手的位置奔去。果然，事情的发展就和考尔预想的一样。当他匆忙赶到时，虽然原柱之手差一点就能杀死拜尔，但他最终还是在两名敌人的围攻下败下阵来，被注入了特制的麻醉剂瘫倒在地。看到考尔的出现，拜尔立刻将原柱之手抓起来当作人质。而实际上，拜尔并没有杀死原柱之手的意思，他之前就打听到考尔身边有个神秘而独特的原柱星际战士，只是没想到原柱之手居然会如此独特。他的身上有着各个基因原体的影子，并且在设计上远超考尔交给基里曼的那些量产版。他非常欣赏这件作品，就算毁掉十个世界，屠杀数百亿人口，他都不会破坏原柱之手这样的美妙造物。现在他也由衷地敬佩考尔这个创造者。但拜尔还是有一事不明，为什么考尔没有将原柱之手的潜能天赋释放出来？这个造物仿佛并不知道自己真正的力量有多么强大。如果他在战斗中能够使出全力，那么拜尔恐怕早就死了。拜尔想知道这个原柱之手到底是什么东西，是如何创造的。而考尔在一番思考以后给出了他的答复。对于自己来说，原柱之手并不是什么作品或者东西，那是他的儿子。原柱之手身上不单单有着原体们的基因样本，还携带着考尔自己的基因。自原柱之手诞生的那一天起，考尔就一直将他当作孩子进行养育，他爱原柱之手。拜尔在听到这番话语后也是感触良多，但接下来他就为自己要做的事进行了道歉。拜尔切开了原柱之手的身体，并从中取出了基因种子腺体。不过原柱之手并没有死亡，拜尔在他的体内放置了一个装载有突变物质的自动注射器，以确保考尔会让他安全离开。有了原柱之手这包含多个基因原体样本的基因种子，拜尔便能够继续自己的工作了。只要他的舰船安全进入亚空间，原柱之手身上的注射器便会失效。而拜尔也让考尔记住自己放他一马的这笔人情债，总有一天拜尔会再来找考尔的。而人造世界地面上的攻势也随即衰退，黑暗机械教与混沌战邦撤回了网道大门。帝国方虽然受到了攻击，但总的来说，拜尔此次行动的目标非常明确，出手与撤退都很迅速，并没有造成什么太大的损失。考尔与拜尔两人在此次对峙之后便都返回到了自己的工作之中。在后来的屈林死域战役中，特别是随着瓦什托尔与龙明星的出现，拜尔也被这里所爆发的大规模混战所吸引，曾与一个信仰色烈的混沌战邦无暇之主结盟，袭击了帝国方一个位于屈林死域中名为杜金之子的忠诚战团母星。由于这个战团在此之前已经遭受了太空死灵的长时间攻击，使得他们没能抵抗住拜尔与混沌战邦的突然入侵，这个战团的基因种子库存遭到了洗劫。至今拜尔的人马依然在屈林死域的边缘地带徘徊，不知在计划着什么行动。相信考尔与拜尔二人在接下来的故事中也会有更多的交锋。